哈喽，今天又来打卡这个潘美姿青梅果啊，它是一盒里面有15颗，我这个是拆开过的，就15颗了。就是说，咱们经常便秘，便秘性的人群，然后就是可以吃这个啊，就是你睡觉之前可以来一颗。就如果说你是经常大鱼大肉那个吃大餐的话，可以餐后来一颗啊。这个就是大姨妈期间不能吃啊，孕妇和那个哺乳期也不能吃，13岁以下的小孩不能吃。如果说你的体质特别敏感的话，2天吃一颗就行了。一盒里面15颗，一天一颗的话，一盒就能吃半个月。你正常便秘的话，肯定肚子就会特别大，所以说咱们吃一颗这个可以帮我们排排肠道。一盒里面是有15颗啊，视频的左下角可以下单，拜拜。